一分钟我吃完，你给多少箱？一分钟吃完吗？啊、给你30箱。那辣椒跟不要钱似的。什么叫爆辣？是什么辣呢？是泰国辣呢，还是中国辣？是广西辣，是柳州辣，全身都辣。这个哪里过来的？我啊。啊、是广西贵港的，贵港啊，有头有脸都不认识我的。我看你好像那个几百万粉丝大网红啊。不是不是，低调就100多万而已的。哦哟，100多万粉丝啊！你不信啊？你睡在床不都烂尿了，也还100多。啊，你不信啊？没办法。哎，你看他脸都红了，害羞啊！见到我的偶像哦，害羞啊！害羞有什么害羞？怕什么？就见到你就。你是不是见我的辣椒红了？我是见到你脸红而已。哎、那辣椒红不红？太难搞了，嫁婆你也脸。那、啊、就是一直看你，做梦都梦到你。接下来看吗？慢头吃完先看，够钱再吃。先准备吃，吃完再看，可以吗？你争取几多分钟？三锅麻辣椒，整应该3分钟吧。哎呦，唱三锅啊！不是唱三锅，就是你唱这个，你那间我听不懂。一分钟我吃完，你给多少箱，阿姨？一分钟吃完吗？啊、给你30箱。真不真实？真实。就干呐、啊！你按时间。干，一分钟吃完30箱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还有4秒一个，嗯，不要打架哦，我告诉你哦，阿姨，她有100多万粉丝哦，嗯，不能浪费，对，有点东西哦，这是帅哥，没问题，只不过是三十箱螺蛳粉吗？你拿粉就得了，你不要在那里，我帮你拿，争取给你30箱，不要烂尿哦，这里烂尿罚款哟。感觉味道怎么样，帅哥？你一分钟搞不定，被辣到了，两头辣。现在是这头辣，明天就是屁股辣。不得了，3分钟吃完也很厉害了。3分钟吃完还有奖品呢。帅哥吃得很干净哦。是的，不能浪费粮食。嗯，还有最后一碗，最后一碗了，帅哥加油！哎，你看，我有阿姨被这被辣晕了哦！你真的贼下床了哦！你还说你哦尿在裤子？哎，我擦嘴巴。那边有纸，放哪里？你我在家都习惯了。你在家习惯，你请你老婆的，你不要你请我的。等一下你就喊我。哎，暂停啊！拿多少箱，阿姨？30箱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大哥，不放。爸爸真的，不给你放。你又不是我儿子，我不放你。那我做梦都梦到你啊！你做我儿子，我就放你。真的吗？妈妈。这个干儿子太夸了，我开始我要拉粉了。你成功了没有？拉粉没成功，你叫什么叫？那我没有挑战的吗？成功了吗？嘴巴都没有辣椒油，怎么成功？你说擦干净了刚才。哦，是这里吗？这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丢两包你！哎呦，打我打包了，哎呦，好可以呀，够用了。那你就得了，关枪完。不行不行不行，那你说够用了，要这么多干嘛？赢多少就拿多少啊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他拿你那么多，不抢回来一点嘛？太贪心了，他说够了够了，他还尽管装。我上次再拿，我跟你讲啊，下次不要你了。为什么不要？因为你贪心，贪得无厌。这我拿本事赢的。林少，你赢了多少箱啊？30箱，不多不少。一个月吃一箱，下个月月底再来。因为你吃了这么多，那我像猪八戒一样。不会的。阿姨，这么多箱粉，那得多少钱啊？1200。装都装不完啊，但是必须要开两台车过来，开3台。你不要开3台，你开一家大卡车就行了。下个月底我们不见不散。好的。